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大叔。今天开始给大家带来 GBA 平台的动作游戏《洛克人 Zero》。游戏的难度还是比较高的，我的水平一般，但是玩的水平放一边啊，大家就说 Zero 帅不帅就完事儿了。本作虽然出品在了 GBA 掌机平台，但是它的手感是非常出色的，尤其是玩过 X 系列的小伙伴，对本作的操作一定不会陌生。但是本作加入了一个副武器，可以利用到2个肩部按键进行切换，或者是直接使用，所以说操作上略显复杂一点。我拿到了一个电子精灵，这就是本作的一个收集要素，总数大概有70多个。拿这种精灵的手段包括清除特定数量的小兵，或者是在这种隐藏的地点，再或者就是消灭 BOSS。我知道的我都尽量给大家拿到，但是有些时候难免忘记，因为这款游戏的流程还是非常长的。我通关的话大概要1个半小时左右。这里是刚开始上手的关卡，所以会出场一个体型比较大但是非常弱的菜鸡 BOSS， 这也是系列的传统吧。咱们的血量到了1半左右的时候，会强制发生剧情，得到一把光剑。光剑真的是 Zero 的灵魂武器，尤其本作还加入了武器的升级系统，升级之后武器会习得新的招式。那在本作里边，空元斩绝对是非常强力的技能。这个菜鸡 BOSS 一刀就秒掉了。这里要注意，不要打到雪儿，会影响咱们的评价。游戏的评价最高就是 S 级，评价越高的话 ，BOSS 难度就越高，会施展出一些加强的技能。这里咱们返回基地了，跟大家介绍一下游戏的剧情。故事发生在异常者机器人战争结束的100年之后，上一系列的英雄 X 创造出了人与机器人共存的新阿卡迪亚。但是某一天 X 失踪了，为了稳定局势，天才博士少女雪儿就利用 X 的 DNA 创造出了 X 的克隆体。这个时候世界发生了能源危机，克隆体选择了牺牲一部分机器人，节约能源，维持人类的发展。这样雪儿就带领着部分机器人成立了反抗军，并且进入了地下研究所，激活了 Zero， 也就是咱们片头的场景。游戏整体的流程是关卡任务制的，玩家可以在有限的自由范围内选择关卡的顺序。武器里边我最习惯用的还是光剑，这里利用天气控制机让风向推了咱们一把，才能拿到刚才的精灵。咱们现在的武器是枪，还有光剑，后面还会得到盾以及长矛。刚才能够见到一个电子精灵，但是咱们现在拿不到。前方是 BOSS 战了。本关的 BOSS 是阿兹提猎鹰，之前在上手关卡打的叫做石巨人。石巨人不算是 BOSS 吧，相当于一个超级兵而已。但是这里的 BOSS 难度很高，尽量先用光剑进行周旋。如果发现他开始施展远程的这种飞行道具攻击，咱们可以离他近一点，然后连续的
对他进行斩击。最后这一刀的特效真的是帅啊！直接把对方的机器人斩断了。其实让我想起了激战，某些斩击武器的特效。咱们获得了雷属性的芯片。本作里边有3种属性，分别是雷、火和冰。雷克火，火克冰，冰克雷。这让我想起了火焰文章的剑斧枪。咱们获得了一个逃逸单元，作用是在关卡当中拖出。速通的大神可能会用到，但是对咱们普通玩家来说，是一个非常鸡肋的道具。这里又回到了地下研究所，想要回收部分数据。其实能够回收的就是武器的数据。这种炸弹爆炸的范围还是很广的。游戏的判定其实我感觉是比较严格的，所以说把炸弹斩爆之后，就赶紧进行躲避。这个关卡里边炸弹应该也是有精灵的，但是别急，前方应该还有。这只小蜘蛛没有爬上来。出现了，连续收集到了2个。前方 BOSS 战，本关的 BOSS 是新人杀手，因为他的攻击力实在是太高了，而且非常肉，血量有2条。这家伙应该是弱雷的，但是我现在光剑的等级还无法发挥出属性优势，所以说只能一刀一刀的砍了。BOSS 的名字叫雄伟加念相，虽然看起来非常的笨重，但是滚动起来也是非常灵活的。他想要把自己荡起来，一定要阻止他，把他的锁链砍断。感觉刚才这一招有点像街霸本田的百裂掌。他最难对付的技能其实是扔出回旋镖，应该说是象牙，因为它有2个象牙，有些时候会扔出2发，有些时候是1发，所以要观察好。一刀，这么大的大象也斩成2半了。打完 BOSS 之后，本关的流程没有结束，地下研究所坍塌了，咱们还需要拖出。这里的难度还是有一点，但是要记住一个准则，就是砍这些门的时候，先跳砍，然后再落地，这样的话砍得比较快，时间来得及，不要慌。这里应该是最后一扇门了。拖出成功之后，不要着急走，咱们要完成一个本作非常坑的跳跃之一，才能够拿到一个精灵。这个跳跃真的超级坑，成功率不高。在这里，好吧，我第1次失败了。第2次成功了，有几点需要注意。第一是在左侧墙壁的时候，摸着墙慢慢往下滑，到了特定的点，一个加速的跳，跳完之后方向马上拉右，然后用普通的跳跃攀右边的墙。可能很多小伙伴这个地方一跳一下午啊。
烟一掐茶一端，一个破坑跳一天。其实最关键的还是在左侧墙壁跳跃的点要抓准。这里咱们拿到了数据里边的武器，3刃枪。枪的优势是攻击距离稍远，但是它对玩家对于打点的判断要求是很高的。咱们先测试一下，不错，正面和后面都可以。这个任务接了寻找运输机。本关的场景在沙漠里面，但是大家要注意，这个场景在后面会出现多次。可能是受制于 GBA 平台卡带的容量限制，也可能是开发的时候有一点偷懒，并且本关也是一个往返的路线。连续拿了2个精灵，一个是乌鸦的，一个是箱子里的。蛇和陷阱应该也有。陷阱是打5个还是6个？这里的龙卷风也可以对咱们造成伤害，所以说攻击的时候要离得稍远一点。本关的 BOSS 阿努比斯，4天王之一，用枪打他真的是奇效。他的攻击手段主要就是3个：一是召唤僵尸，2是扔出他的法杖，3是地面召唤这种沙柱。3种攻击方式都不算难躲。跟他拼了一下血。但是咱们划算啊，因为我感觉给咱们4次机会可以把它带走。用枪也把 BOSS 斩成2半了。这个精灵飘得好高，但是精灵的位置不是一成不变的。找到了运输机，还发现了一个幸存者。这个家伙就是拖油瓶啊！咱们需要把他带回基地，就是本关关卡开始的位置。这里不仅要忍受他缓慢的移动能力，还要保护他少受敌人的伤害。所以说咱们就只能一点一点的蹭了。我还是喜欢快速的冲刺，这么蹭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一点也不爽快。我挨打就算了，人物挨打也是掉评分的。大概前4点血是掉1分，后面每3点血是掉1分。遇到的每一个怪物我都给它清理了。没跟上来，离得太远了，他就停下了，这点也是非常的坑。这个家伙名义上是同伴，但实际上比敌方很多了。Zero 这个时候有再大的能耐，也
也施展不出来。应该是快到了，这些子弹我都要给它清理。慢慢来，不要急。前方应该是基地的门口了，可以了，这样本关才算是过了。后面一定要选比较爽快的关卡。这里又可以领到一个新的武器。咱们先来拿一个精灵，这里的选项就是先选是，再选否，这样可以听他把故事讲完。领到了回旋盾，武器有4个了。咱们有武器的情况下，其实是可以去一些场景，可以去练武器的等级。但我觉得正常的关卡流程基本也就够了。下一关，摧毁敌方的运输列车。本关也有一个非常难拿的精灵，涉及到跳跃，还有长枪的使用，就是在这里一个大跳，利用长枪向下攻击，把自己弹向墙壁，然后拿到这个隐藏的精灵。这里应该打5个小摩托车，也能够拿到一个精灵。墙壁上方还有一个。但是这里正常走的话，摩托车应该是不够，只有4个，所以说咱们一会儿要回头带一下屏幕。好的，让前边的场景该拿的都拿了。前方小 boss 战，咱们把弹啊不对，把盾掏出来，说错了，掏错了东西。一个序列，好的，和光剑配合，把这个 boss 能秒掉。前方就是列车了，跳上了列车，列车上至少有3个精灵可以拿，分别是打倒3个钢锤机器人，打麒麟臂机器人。打飞机也能够拿到啊，不对，打小飞机5个，也能够拿到一个精灵。游戏推进到这里，正常的话，咱们就快要学会光剑超级好用的技能，就是空圆斩，已经会了。在空中可以砍出多段的伤害，而且你可以通过跳跃来控制一下它的攻击范围。飞机没打够，好的，这回够了，咱们要打5次飞机，短短的1分钟之内啊，所以这个要求真的是太高了，太累了。这里手都搓疼了。本关的 BOSS 战，这个 BOSS 叫做帕德嫩核心，其实就是火车头的位置。使用长枪在地面不断的戳就可以。跳跃攻击 BOSS 会获得一个时间比较长的无敌时间。剩下不到1格的血量，这里要注意就是它升起地面的柱子，
把咱们推向天花板，这招是秒杀的，因为天花板上有尖刺。洛克人系列一向有一个别名啊，叫做气球人，真的是有道理。如果咱们身上有250个能量水晶的话，还能够再拿到一个精灵。但是我现在身上的钱应该是不够，没有太注意收集这个东西。本关是潜入敌方的工厂，这里有2条路线，从下方走比较有利收集，上方走稍微安全一点。这种飞机也要打5个才能拿到精灵。我的天，这么一会儿啊，飞机打了10次了，真是要了我老命。注意绿色的准星，就是敌方的摄像头，不要被它捕捉到。地面这种爬行的机器人也要打5个。刚才有一次我卷轴没有带到位置，所以说没有刷新。摄像头的瞄准范围比它的贴图稍稍小1圈而已，所以说要小心一点，不要被它捕捉到。刚才的蜘蛛、爬行机器人，还有小飞机、精灵，咱们都拿到了。这里有2个比较难拿的。这个场景可能很多小伙伴童年阴影。这种电焊枪的伤害倒不是说很高，但是它电你一下你就掉下去了。这里根据自己跳跃的节奏判断下方刚才的位置。一般来说，我跳起来捡到精灵之后再下来，和我上去之前刚才的位置是一样的。但是如果你动作快的话，就需要给自己来一点延迟操作。前方还有一个，前方这个隐藏在墙里边。好的，这样的话本关的精灵也拿的差不多了，咱们要去打 BOSS 了。BOSS 是一只防卫大蛇，打这个 BOSS 枪是最好用的，尤其是咱们学会了3段突或者4段突之后。但是如果你枪和剑都使用，那打的会更快。这里就是机会啊！过了他半格的血，这家伙的血量应该也是3条。一共是8个头，4对儿，有冰，有火，有电。还有冲撞，冲撞应该是最弱的，他血量不多了。打这个 BOSS 就是利用咱们可伸缩的长枪，对准它的中间进行反复的戳刺。打完之后会获得火属性的强化道具。那好吧，游戏的流程比较长，本期时间差不多，就先给大家录制到这儿。感谢大家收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